大家好，我叫李水善，我来自西屿坪。想当初我在西屿坪的时候，一直就是想要离开那个小岛，因为的时候，迄种环境都无法度，因为爸母就是讲无爱你走，迄阵的民风也保守，但是尾仔的时我就是讲。民国67年的时阵，迄阵都囡仔要出世啊，阮某都有心。我想无走袂使，因为即摆若阁无走可能我的前途，包括我儿子，就会发生，就是说永远可能会在那边。我就毅然我就离开，然后在那个马公找不到工作，我就跑到台湾去。就是迄阵迄阵广告，伊的迄阵算拢手动的就对啦，就学功夫算讲自己的兴趣啦。到75年迄阵的一年聚会佫转来，转来我嘛是小人，佫做这个物件，这个工作我认识了那个我们一个郑老师伊就介绍我去做我乡所一幅地图。那个时候我就是对这个透视的那个比较有兴趣，我就给做比较有透视的那个这个影像。尾啊为了我就主动打电话给青梅乡长，青梅乡长讲，你秘书如的你都还叫我阿叔咧，阿叔就阿叔，结果我就去青梅。那后来我是觉得说。在澎湖好像还不错，迄阵观光业就袂歹，那个拄慢慢咧做工课，伊也介绍我做了慢慢做，去认识陈明忠，陈明忠老师也去参加那个摄影协会了无偌久参加第一档尔，妈祖出行，就去翕啦转来，迄阵市，迄阵是杨国富都选着市长，我就摕互杨国富看，市长看杨市长看，秘书全退去啦，秘书退去看讲，阮即阵咧欠宣传单无人来印啊，你阁甲我印啊，你阁有相片嘛？我就甲伊讲，也会使。我咧做看板，什么咧叫我做宣传单伊讲无管，反正我叫你做你就做。毋知影讲，迄阵的经费多啦一年讲编40-50万啦。40-50万的时阵迄阵我咧摄影翕相，阁有兴趣啦。兴趣的时阵都翕啊啦，伊就甲我讲一句话，我实际上要叫你做，因为我叫你翕相，欠相片你会去翕我叫老师叫袂行，安尼。结果我有那一轻卡的就对啦，甲伊做差不多毋知2-3档啊是换新的施工所，伊就讲过2-3档要搬过来你开始甲翕。开始有去拄着阮摄影协会理事长，上创迄台相机也换的我就真正去换啦。要是迄阵开走10万啦，开10万的时阵，嘛是去换，换翕翕，秘书讲袂歹。
啊袂歹的时阵吼，买啊的时阵知影无？买啊的时阵，哦，要做好要算数吼。伊讲吼，啊，你特想去开10万，无你搁报一个迄个叫啥？设计费啦，迄叫啥？编辑费啦，8万。哦，所以我就讲，哦，你都袂歹嘛，吼，对不对？啊，所以即阵就是现在的创作就是讲吼，我就是。因为即马看榜的时阵，一直做啊老尾，我就想讲，还是回到那个创作的老板娘，因为我爱画图嘛吼。啊，结果的时阵，也去甲围庙啦，吼，啊，甲社区啦，啊，但是我拢尽量讲围吼，算讲比较有创作性的啦，哦，啊，我就是把它当作一个啥画布，把那个围墙当作画布。我拄七美国小规个迄个围墙都给围了吼。迄阵就是进风啊吼做校长，啊伊就甲我讲，啊我过2、3天我退休啊吼，留一个物件对学校的，吼安尼，啊我就搁会设计。迄个啥双心师傅我会记的，计为160多论啊，管2米，看8米啦。哦，啊，校长来看了真爽，我讲，啊，你无较大片的，你人我翕相都剩一片片仔尔，对不对？哦，啊，结果的时阵吼，旧年，吼，就是县政府，问题是有那要写书传单，约啦表位啦，计做200个时阵讲，互人名要死啦，赶紧搁叫我去，啊，迄社处长讲。我看吼，改风景，我讲啊，要改风景简单。即阵南方四岛都咧唱，吼，为南方四岛。啊，结果吼，宽度偌济啊？我袂记我4米、16米的款。啊，管2米啦，一幅大概是16米，宽16米，高2米。啊，大家看欢喜啊！我毋知影讲那个角度吼，规个离岛的拢来啦。啊，伊是当时边的吼，头先是查甫咧看老尾查某咧看。啊，我是甲迄社处长讲，上图片练。图片我家己都有啊，吼，为到西结的时候，西结的时候，西结的时阵，迄个庙档的就对啦，讲，你明年到我当甲为西结庙的吼，阮也要彩绘的，哦，即阵就是伫遐咧彩绘啦，我吼差不多5年前开始。去翕漫画的前景，我拢翕马景啦吼。啊，漫画上盖经典的就是拍那个棕色古厝吼。我迄阵民国70几年开始翕，啊，伊迄度棕色古厝西北都一粒山啦，差不多30公尺，30多公尺。我每一次去我拢去翕，所以我现在有3个版本啦。我是想讲。即马换相机啊，就是咱换相机啊，我换相机哦，过来个特翕，各离岛都拍了，安尼迄阵都参加鸟会了，鸟会逐年拢落，我就开始翕安就对了。差不多2、3年前吼，阮都咧写乡志，阮朋友吼，定定都问我，都袂当看着，我就摕看啦。摕看伊就讲，会使照的袂啦吼，若乡志要用吼，会使照。我讲会啊。伊讲无够火呢，毋知好势啊歹势诶。就再过不久吼，就来甲我讲，伊讲，我要人物要到写路啦，你准备搁咱资料啦。我讲是写什么类别啦？伊讲你艺术诶啊，艺术诶就对啦吼。好啦，爱无诶时阵吼。我就准备物件好伊啦，所以即阵就是算讲，我跟朋友讲，
我那一篇等于说，人我还在的话，我就先看了，以后可能也是照这样抄了所以我这阵就是包括摄影和那个绘画我都要做一些创作，留给后世了像我翕相的这嘛是安尼渔港的79年开始翕啊，降级版本很多好像在记录历史我是觉得说，我可以创作我也可以留下一些历史，所以我也乐于说，一直创作下去，再苦我也不怕就对了。伊即个因为相知肯定我所以我即阵就是讲，将我翕的相片，包括马祖苏洵，还有南昆金苏洵用大型的画布把它表现出来而且它虽然是一个雏形，但是它也是澎湖的历史的一部分。我觉得说用艺术来保存这个历史留给后世的更有价值本来我们画的人包括说取景，可能是从港务大楼就拍到海边去，但现在因为有空拍，所以我可能请空拍的从外面把我拍这一段那个港务大楼的那一片大楼船就是在港边绕这样几十年以后，那个港边的大楼变成说成了历史，以后的人要看马金刚就是安尼，这样也可以看艺术，也可以留下原貌，所以我们要追寻历史，可能要从那一张画作去追寻因为所以我要感谢的就是包括说上那个事务所那个秘书了还有郑元彩，他帮我编辑的这名虽然是给我一些意见，但是毕竟他还是默默在鼓励我他也是希望我不要说留在离岛被那个环境所淹没，所以我今天从一个默默无闻的投海人变成一个艺术家，我也感觉到不枉此生要感谢的人很多了就是说我现在还是一个理念，就是说除了创作还是创作希望是留下一些，就是我希望我留给后世的是一个很美好的，像那个艺术的东西，就是我留的每一件东西都是一种艺术品希望我的子孙能够以我为荣